大家好，我们是黄胜利，我是雷，我是哲哲，我们现在来玩默契大考验。什么？哎、欸，我知道他在笑什么了，因为我的礼物不太行。我想到，好、啊，小求助，怎么了？弟弟给点提示。我们认识。不要这样。我们很熟。不要这样。三二一，艾丽莎莎吧。但她不算美妆，可是她的美妆比较偏向在她的 Instagram 上面，因为我其实会常常跟她聊，就说，哎、欸，你贴这个东西到底是真的好用，还是就是你知道，就是收到的东西然后要特别讲，然后我们两个就会私底下聊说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用。台湾美食，哇，我觉得真的，这个台湾美食是太多了，什么都好吃。你写什么？鸡排吧。哦，哎，我写鸡，因为我鸡不会写鸡怎么写。回去帮我安排那个功课，受不了。好了吗？好了。3、2、1，睡觉。工作干什么？宅在家的工作，就好像没什么嗜好，就有点可怜。宅在家没事做的话，应该是睡觉。哦，有啦，其实我蛮喜欢看，晚上蛮喜欢看杂志啊。啊、嗯，对，有，好。这个太简单了。九或九号半吧。嗯，这样。哦，你还特意写谁 ？US， 一起写。对，因为我要讲，我们两个的鞋是可以互穿的。我们两个是互穿的。对，所以就是都可以。但我有时候会说黄庭伟，不要乱穿我鞋。开直播、嗯，但那天比较尴尬的是，我们就是庆祝哦，终于破百万，然后我们要讲感想，然后热烈盈眶，就直播断线了。好，来吗？3、2、1，是3月31吗？对吗？哇，你们两个都记得。哎、欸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记得就是在我们频道满2周年的前几天。我也是这样，我那时候一年多这样，然后去思考。对。你为什么要想点新区的？嗯，走，我是没写区了。你写什么？台北市。什么？你是新北市？他写自己家乡啊。啊、哦，对不对？要推广一下。那我特别说，我真的我很喜欢新一区。怎么了？我们是三鲁小孩，不要这样。我们确实啊，我还是很爱啊。对啊，我今天早上才回去过哎、欸，拜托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泸州有永联市，然后泸州其实也有夜市哦。对，不要以为泸州没有夜市哦、嗯，而且里面夜市的东西也都很好吃。新一区的12月的时候，圣诞节很漂亮。好，谢谢大家。以上就是我们在 L 的实话实说。那大家记得订阅 L 的频道。那如果大家、欸、对我们两个有兴趣的话，也欢迎订阅我们黄胜利的频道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。那就去下一个环节。对，慢慢下一个环节。对，继续看下去，订阅下去。拜拜。我们在影片所呈现的跟我们的个性跟我们的待人处事，我们都是很非常有温度的，但有些事情就是它就是发生的，它会随着时间 淡掉，但它并不会随着时间消失。在我面前都是 很努力很坚强，那我知道一定是 有些时段可能我不在，或者是晚夜晚的时候，一定有一些难过也好，沮丧也好，那其实你可以想想说，你只要一直保持着自己的初衷，我相信你一定都可以顺利的去度过的。记得跟你最好的伙伴、最好的哥哥、最好的老板，就是好好的诉说，不要自己闷在心里。嗯，他最重要的就是一句叫做不要后悔，就是如果你真的要这么做，那就去做了吧。但是你不可以后悔，你说当初怎么会选择这样。然后今年来讲的话，这是最动荡的一年，然后他还是永远是站在我，当然我们大家都讲说身后，但他永远都是站在我前面的那一个。我有在我的 Instagram 上面 po 了一篇文，就有一段是对你讲的话，虽然你没有追踪我的 Instagram， 所以你根本没有看到这句话。对，但还是要说，就是我知道，就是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两个的信念永远是不会动摇的，我们两个永远都是把对方摆在第一优先。就是加油努力，然后好好长大。